今天终于出门了，然后这天气不是冷了吗？我想在家里面那个煤炉子的话，到时候我们出去干活，然后唐子苑过来的话，在家烤比较危险，因为那个容易烫着，或者是那个煤气容易呛着人。所以呢，我们准备过来看一下，买个电炉子，然后用那个，他到时候我们出去干活，他在家里面也好一点，又方便也安全一点。那个就是电费稍微贵一点点，但是没关系。你在哪里？然后换一家再来看一下，因为在草底的话，我们买一个便宜一点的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三姑他们那边那些都是比较好的那种，让价格有一点贵嘛，那就买便宜一点，买这边。妹儿嘞，快点，他们买沙发，有叶青姐沙发没啦？叶青姐那个有。这个叶青姐这个床头床底下不是分开的。哦，这个要分开，专门设计的放在沙发上的。这个啊，你。挣了几圈，沙发也没买到，炉子也还没买，搞了2个凳子2个牌儿。然后老妈这来价都讲好了，但是我觉得那个牌子不怎么靠谱，我厚着脸皮又出来了，最终我还是觉得就在想让他亮亮给我们发算了。毕竟是自己人，我感觉信得过一点。我们从那边出来一会儿，老妈要去开始今天做手术，去种她那颗牙了。然后我们先把饭给吃了再过去，免得一会儿种完牙之后不能吃了，只能喝稀饭。种完牙之后要吃清淡的，要吃半个月可能。所以说，因为打那个钉，因为打那个材料打到你的骨头上面，它是种牙了嘛。可能这半个月。老妈以为就是直接把它用一个东西焊在那里就可以了，她以为不疼。可能这半个月、个把月要吃清淡的。啷个？那肯定啊，你刚装上去肯定要吃清淡的。天天吃稀饭。好听的。也不至于，就别吃那么辣嘛。吃过饭了，现在又要陪老妈去种牙，不知道疼不疼，我也不清楚。吃饭没吃完，又把那酥肉给打包来，快点吃！今天吃完这香的，几天不能吃了。要稀饭蒸。天天在上面熬。饿得哇哇叫。好了，到了，看之前那个人做完了没有？做完的话就轮到老妈了。上一个人都还没做完，我们饭都吃完了。要等他做完了才到老妈。全部一起做完，到最多1个小时。有时候。一个人做牙齿，这么多人陪着，兴奋不？你一个人做牙齿，3个人来陪你，3颗牙3个人陪。他话讲，这一方我这年要破了，我给专门煮一起去。怕不怕？害怕。没事儿，跟取牙是一样的，要给你打麻药。给我男的搞不少吧？你同样只有完了，然后你还要告他？想哭了，怕疼。我现在真的不动了吧？分明这个不蒙了。啊？那个东西牙好痛下来。他已经都种完了。他听到人家说疼的不行，那你下次你更不想来了。哎，你要先坐着，然后。因为也是痛的，你是也是痛的，你就别敷凉噻，不然你还要痛，你还要敷凉噻。也那噻，我们现在先测血糖，然后就开始害怕。不要发了，不要发。都会打麻药的，打化验时候也，这打化验时候有点痛，然后后面就没感觉了。他的嘴都肿了。然后突然这衣袖穿在这儿，人家嘴巴里面塞的纱布，把他吓得不敢进去了。你告诉他怎么去这儿亲名字。
第一次看脸脸洗子。我洗过还洗得还洗得还。太好了嘛。然后阿姨刚刚也跟你说的，因为手术之前要把身上的尾款清一下了。还要插3千8哈。对。不高，再进攻就好了，关门了，不让我们进去。我们去看一下，他不是说有监控上可以看吗？我们去看看。他肯定好害怕，他在里面。他不让进去。刚刚一坐在那就说，我怕疼，我怕疼。怎么会不怕疼嘛？手术室的话，一般不让你进去。结束了，搞了1个多小时，这会儿还不知道疼，等会儿就疼。我现在去给他拍个片子看一下。头2天会有点难受，这边。头2天可能会有点难受哈，就是这2天过了就没啥问题了。这中个2科还有一个要等到第1长科就头早才能走。巾没办法。还要拍 CT 吗？在下面是吧？黑的那个就高过的。这算是人生中第1次在打麻药打那哈，跟拔牙差不多吧。也哭了，也疼的人都没精神了。拔牙也要痛的。冰的话，你适当的那手个。术完给他交代一些注意事项，然后我们就要准备去给他喝消炎药了。不能吐。出来的时候踩空了，在楼梯那里又崴了一下。我们现在就到我们小区楼下那个诊所去挂那个消炎水，他那里没有。人家这里下班了，不给输液了，我们又要换地方，要不要去医院？终于找到一家输液的地方，我们在这里看一下，给他开点消炎药。种的地瓜没人吃，拿下来给老舅他们。拿那个大的多的给大舅。走了，老妈先在这里那个输液，我们去想让他亮亮那边把那个炉子看好了之后，把钱给付了。我看一下是不是我们看的那一款，如果是就叫他改天给我们直接送货就可以了。今天又是大出血，花了本来预算是在499、599，结果搞了个2200买一次，一次也没到位吧，把家里面那个给换一下算了，不然到时候买过去用也用不了嘛，又浪费，到处都是。主要是这个烤起来它不会烤出那种火斑子，像便宜的那个导热管的话不好用，它就会把这些地方给烤伤，烤伤的话很难受的，又难看又不舒服。他也回家。一盘啊都行。